大家好，我是阿姨妹。今天我要开小三轮去赶海，因为有几天没有骑网龙了，不知道今天会不会有很多货载不回来，所以要开车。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它永远不会堵车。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我马上就到家了。它让我远离烦恼和忧伤，它带我重新回到自由天堂。来吧来吧，和我一起上路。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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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这里好陡啊！来了，拉开了！这个网超多杂鱼的，但是我不知道有没有大货，得看，拿起来看一下。哇，妈，白了，我拉不起来了，妈，好重啊！拉不动了，拉不动了，哦，抬不动了，我跟妈妈两个人都抬不动了，天哪！人家怎么就3個人都落開咧？快，咱们找回了休息。差不多。哦，太累了，累并快乐着，看起来满篮子都是钱。要看完要看。有它还有一条藤扇哦，最值钱的就是藤扇了。哦，当，哦，路產，像不像蛇？好產。喂，当，没了已经。我妈准备抓它。哇，抓扇就是像抓鱼一样。这里面还有哦，还有一些杂鱼没倒出来哦。哇塞，爸，你快过来看，看，我跟妈两个人都抬不起来。来，你多好，你好就好。你好。来，快有。哇，太喜悦了，这种心情。海上罗非鱼比黑鲷还要好吃，太小了。我今年来也多。哦，这一坨，叫什么来着？火山2個。海珊瑚。对。还有一个这种石头蟹，这种石头蟹在我们本土叫它叫做蚊虫头。石头蟹就是它的壳比较硬。有一条大鹤鳝，好久没抓过鹤鳝了，鹤鳝。这个我得带这个手套来抓它。鹤鳝是比较凶猛的，它不像藤鳝，藤鳝的性格比较温和一点。这个就比较凶猛，抓它的时候。拿着勺子带着呀，要小心。我妈说这条鹤鳝太粗了，我可能一只手抓不起来。我比较害怕哦，因为这个要非常使劲的。等一下，它把我咬了，大家网友别笑啊！咬就咬了，这个咬了很痛的。我有点不敢，因为这个太大了，我把它抱进来了，还好一点。先把螃蟹拿掉先，需要勇气，这需要很大的。动一动，吓我一跳。来了，倒进来了。这边比较顺手一点。来了，来下来了，兄弟。好怕，被它咬到就不得了了。来给大家看一下吧。
拿的时候要等它安静下来的时候再拿，这样比较好一点。如果把它惹火的话，它就比较松了。哇，哇，超级大的螃蟹，过来看。哇，这个龙头不错不错不错，发财了，发大财了，财源广进了。哦，这个大，哇，这个也大。先把这些放好些。哇，抓来给大家看一下。好松，好松猛啊！你看，哎呀，他把这条红鳕鱼给咬出了那个肠。哇，这个也是好大呀！这个值钱，这个起码要值100多一斤。这些小的又一个价格，这些应该要值10块钱。现在的螃蟹不了。喂，现在的螃蟹是最肥的季节是吧，爸爸？这个季节螃蟹比较肥，所以呢，市场上卖螃蟹也是比较贵的。就是这个螃蟹的价格，它是一时一时的，有时候便宜一点，有时候贵一点，就按照市场的价格来变动的。看一下这个龙，这个是新龙哦，你看颜色都不一样。哇，这起码有4、5。2个人一起抬，抬得我气都喘了。烂了，这个龙，怪不得，应该是被螃蟹咬烂了，要不然新龙的话很多藤上的，要补一下了。我要赶紧分类了，今天也是赶集日哦。今天是赶集日，我要趁早回去卖了，就在村里转一下。如果这里比较多，村民可能是买不了这么多，如果还有剩的话，就可以去镇上逛一下，就在镇上好卖。1桶咁大，第1桶，这个篮子满了，你看。第2桶，满了。你看今天抓了超多的杂鱼啊！平常的话1篮子都没有这么多，就平常有时候海水差的话就一勺，有时候1勺都没有。今天呢抓了2篮子，好在我还开了3轮车过来啊，可能这个。知道我开了3轮车过来，所以收获就特别多，刚好可以运回去了。开3轮车，要是没有开3轮车过来的话，就担的话比较重，比较难担。我妈妈都这个车上要跑出来了，把这里分类一下先，等一下回到家马上拿去镇上卖掉。我到了镇上了，准备卖鱼了。我找了一个好地方，准备开卖。買咁滯啊家姐。係咯，買啊。哦，買你個長者你買得啩？你啱中獎咯。啱仔啊，很奶奶要菜啊。这个帅哥邀请我到他的档口一起卖，他卖生蚝，我卖鱼。啱仔啊，大盤賣啊，快到好啊！这还剩一点点，
就在这个附近逛一下嘛，如果没人买的话，就拿回去腌制。刚换了一个地方，那个集市路口这边。今天收获不错，你看满满的一袋子。然后一闻那个。好，等一下又看一张，好，拜拜。到家了，到家了。妈，这个味道还卖剩一点点，就送给爸爸的朋友了。看一下今天有多少钱，看，给妈妈吧。妈。好了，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你们的记得我们说拜呀。这里还剩一点点，来，好，手拉摇，手拉摇，喂，这是满豆，好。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妹，今天包粽子。因为我看到朋友圈好多人都在发粽子，今天我也想尝试一下。我准备了2捆面，还准备了海鸭蛋，正宗的海鸭蛋，取出蛋黄，颜色都特别漂亮的海鸭蛋。蛋白等一下拿出来，不要蛋白。海鸭蛋里面是流心的，超级好吃。猪肉我已经腌制好了，我放了一点五香粉，还有盐，还有芝麻。这是我准备的配料，有虾仁，还有瑶柱、鸭蛋，还有腊肠。还有绿豆仁。还有糯米。先把糯米洗一下，然后再放点调味。糯米没有放很多就行，不要放太多。还有花生油。绿豆这里也是要放的。收拾一下这里，就在这里做。今天要下雨了，没办法。如果没下雨的话，可以在这里做。你先收拾一下，搞一下卫生间。
燕子在这里做窝，然后掉的这里全是米。全部材料都已经准备好了，准备做了。这个叶子我刚刚也洗过一遍水。这个绳子我找不到那个水草，所以直接用这种也是可以的。这个水开始了，叶子要用滑的这一面对接。好久没包过了，有点生手。鸭大黄，腊肠，肥猪肉越肥越好吃哦。虾仁，苗柱，再放点糯米。包粽子是一个技术活。绑绳子就好了。OK 了，绑好了。把多余的叶子剪掉。好啦，粽子就出来啦。牛肉干，我要先包长粽子。我们这边的通常都是包这种的，几个角的。外省的应该经常会包这种长的。我们广东一般都是放海鲜，就是这些虾仁啊、瑶柱啊这些，有的人不放这些的，直接放腊肠，就看个人喜好吧。你们那边包粽子喜欢放什么馅的？大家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一下，可以互相参考一下。我不知道长的是不是这样包的哦，只是在学习。我觉得我包长的也很漂亮啊。
哦，还有哦，有。包好了，漂亮吗？好看吗？美美。最后一条我包了特大的，有2个鸭蛋的，然后还有蚝干的，我放了多放了。然后这个厉害了，这个我放了多味池鱼的，专门做了记号的。然后比较正常一点的就是这种。那几个我包着来玩的，因为线全部用完了，还就剩一些，收工。那厨房这边是哦呀，哇，呀啊！能量他们这么痛，不用啊，有用的都。我都是啊，人家这么个，我们俩他是的，让我们。水看，放下去。OK， 煮6个小时才果冻，要煮足6个小时才好吃。时不时的要翻一下。煮了5个小时了，我已经忍不住了，闻到味道。看一下熟了应该是熟了，但是要煮足6个小时会更好吃。这肯定是我包的呀。哇塞，感觉还不错哟。看一看，不错不错。非常好极了，太好吃了。肥猪肉，满满的肥猪肉，哇！包粽子最好是肥猪肉比较肥的那种，包最好吃。起锅了，加了好几次水。包的这么漂亮，我觉得我应该可以去卖粽子了。这个可以赶海的时候吃啊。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我们的记得点赞，拜拜。嘛？哦，买工作机会啊？系啊。哦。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姨妹。预定了好久的金线鱼终于买回来了。之前有很多网友留言给阿姨妹说想看一下我们阳江最传统的腌鱼方式，今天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先把这个鱼处理干净先。这个金线鱼在我们阳江本地还有一个名字叫做刀鲤。你看它的鱼鳍这里还有一条线金色的，要认准这个金色这一条线，不然的话很有可能是红鳝鱼。
哦，一般就这些，后来反正这些。我準備椰引椰青。哦，鬼用打票還好啊。係啊。冇鬼嘛做咩？用啲計嘛。用打票。係啊。好近水本來嘅。有椰青看。到晚夜來送咗一溜啊。好。而家椰青通常都得。係啊。腌制鹹魚一定要選擇鮮鮮的魚，你看這個眼睛黑白分明呢，這個非常鮮鮮。但是腌制出來，這個魚眼睛會變成紅色，但是不影響這個魚的新鮮度，因為腌制了它那個毛細血管會收縮，所以它會變成紅色，這個不奇怪。清洗一下。洗乾淨就可以腌制了。為了保持魚的新鮮度，我準備不殺肚子，也不開這個鰓了，不取這個鰓了。哦，那樣也可以。對，這樣就非常新鮮。要好看一點。沖洗一下這個鰓膀子。這個魚頭要朝這個，這樣朝底下哈。瀝乾水分是吧？方便瀝乾那個水分。對。就這樣，那魚頭那個水這樣往這流出來。靜置10分鐘左右，瀝乾水分。以前的漁船沒有現代化的保鮮設備，漁民為了防止這些海魚變質，就會把這些海魚放到裝有海鹽的盛裡，醃製1夜之後再取出來烹飪，這樣製出來的鹹魚就成了我們當地著名的一夜城。一層魚，一層鹽。魚鰓一定要塞滿鹽，這個醃製出來的魚才好吃，不然的話就很容易變質。看這樣子，鋪滿鹽，蓋上蓋子，醃上1夜就可以了。哎呀，好了，要用廚房紙把這些鹽巴撥開，要不然醃久了會很鹹。經過1個晚上的海鹽醃製下，這些魚正是下鍋的好時間啊！等一下來搞2條嘗一下。我先清洗一下魚，用水清洗表面鹽巴。現在來開膛破肚，因為我們在醃製的時候沒有開膛破肚。現在把這些魚肚子取出來。這個一夜城有幾種做法，蒸可以最大限度突出它的原汁原味，煎至兩面煎黃，整條上碟，鮮香馥郁。那我今天來做一個焗的，焗的非常簡單。鍋裡放點水。鍋裡放點薑絲，放點蔥，放點油，然後把這些切成段的一夜城直接到鍋裡燜煮5分鐘就可以了。吃早餐嘍！好，謝謝。經過短短10幾個小時醃製的一夜城，既有鹹魚的鮮味，又保留了鮮魚的甜美與水分，達成了味覺和嗅覺的雙重享受。爸，那好。好。這個一夜城配白粥一流，嘗一下我醃製的。好啊，好。好玩嗎？好。這個魚很結實，會不會比外面的好吃？會，沒有這麼好吃。哈哈，可以出道了我。不是，拉倒了。
我喺大班南嘅北朋友，爸爸在北那边。哪里妈妈好？这些我已经打包好了，送给我朋友，寄点给他尝一下。我还腌制了很多，如果有网友想吃的话，可以私下一位哦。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一妹的记得点赞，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姨妹。现在鱼爸鱼妈正在做这个竹竿，这个竹竿是我们拿来固定那些网笼那一块网的，然后这些呢就是在固定网角的，这些都是爸爸做的。这些竹每年更新都不知道多少下了，有时候台风啊或者风浪大的时候，把这些竹打断了也要重新换的。有时候台风一来就要换一大批的。你妹两把有个朋友，我講嚟介紹個領仔，今日領嚟個大閘蟹喎，你喂揾冇？你喂。冇叫啦，叫咩我得啫，冇講緊事。佩服冇身邊嘅呢啲嚟講咩？人哋一得冇過啊！嗱，我攞嚟講啫，我咩攞啊？要講，我叫過嚇。你揾以後交個朋友。阿爸啦，還冇叫我叫咩？佢養大閘蟹㗎？係養大閘蟹㗎？哦，韓式嘅都好古啦嘛，哈哈！我有個經濟又係喺唔知撈七那幾個月嘛，啊經濟又係撈唔到做咩？撈得幾個月？啱個。這就是帥哥拿來的大閘蟹，可以嘗試一下不同味道的。經常吃青蟹，就很少吃大閘蟹。魚爸魚媽剛才就跟我說，有一個帥哥拿了大閘蟹過來給我，來家裡，就是爸爸的朋友說要介紹一個帥哥給我嘛，然後他就拿大閘蟹給我嘗一下。但是沒有見上面，因為剛才我不在家，上過陣嘛，嘗試一下帥哥的心意。蠻好硬啊！哇，耶咯，肥的，大閘蟹。他什麼時候過來的呀？很早了，大概那個11點了。那我不在家。你不在。哇，好肥哦，全是膏。好厉害！对。哇，这个大闸蟹的就起这个膏，对，这个肉没好吃。现在好像是大闸蟹的季节了。原来是吧？对啊。爸，你那个朋友的儿子。这个我不在意问，他来到店里，我考虑去，也还是年轻。我还是年轻。你不问一下我，你就拒绝了吗？拒绝了。我看到那个人也不错，真的讲的不错。那你想到以后可以吧？我问了我的朋友，哎，妈妈，你还年轻，急什么？所以我晚婚应该是跟鱼爸有关系。但是这个大闸蟹确实很不错，有机会让他过来我们家尝试一下我们的海蟹，就是大青蟹，不错。如果跟青蟹相比的话，我觉得青蟹会比较鲜甜一点，海味会更浓一点。这种呢就吃膏，各有各的好嘛。我两种螃蟹我都好喜欢。